今天我们吃个不一样的羊排，哥，有啥不一样啊？做法、味道都不一样，哇，好期待呀！<呜>你干啥呢，苏亚弟弟？高兴哥。哇，那不挺好吗？快煮它，倒水点火，弟弟。嗯。羊排下锅，哥，这不煮羊排嘛？有啥不一样？ 哦，这个是不一样啊！这个煮完了还捞出来熏一下呢，味道更美味了。嗯，来放咸盐，咸盐多放点儿呢。嗯，这羊排点火，水开了四十分钟就熟了，然后熏它。弟弟盖上锅的盖，苏雅弟弟点火。 羊排熟了，先捞出来，一会儿熏它。嗯，好嘞，白菜弟弟把这个汤扔了。嗯，锅刷干净，一点水都没有，锅已经很热很热了。这个时候放锡纸、茶叶和这个白糖，搅拌搅拌。锡纸上倒入茶叶和白糖，已经开始那个冒烟了。这个时候放这玩意儿。 然后把羊排放，再最后一个羊排放。弟弟盖上锅盖，然后就这样压住它。不管发生什么情况，你也别放弃。哥，压多长时间呢？压它三分十五秒。啊、嗯，压它，嗯。时间已到，弟弟拿掉锅盖。 呃、颜色美治了，弟弟，你看这颜色，实际上来了、那个，那不挺好嘛？熏羊排出国，好了，快进屋吃，嗯。你家多漂亮，嗯，快进屋吃，一人一扇。 我这味道就是这个，那不挺好吗？嗯，嗯，味道就是不一样，感觉上来了，那不挺好。熏羊排这味道真美极了，嗯。 这熏羊排切下来一片蘸韭菜花辣酱，味道更美吃了。绝对的大拇指，味道美极了。嗯，你们也蘸着吃啊。嗯，趁热吃。 你们也这样撕着吃。嗯嗯。嗯